我是红苹果班的浩彦。我今天要我讲一个故事，是在野狼的。好，从前从前，大野狼怎么样？从前有一只大野狼。然后呢？大野狼去哪里呀？去小兔兔他们家，去他们家做什么？大野狼去小兔兔他们家做什么啦？然后大野狼有没有知道小兔子？有哦，是吗？是大野狼凶不凶？凶，凶哦。好，然后呢？大野狼有没有跑到森林里面？有吗？有哈。他去他们家做什么啊？大野狼偷偷跑进兔子家，然后呢？他们一起做什么？搭火。搭火？是吗？搭火。然后他们玩很久吗？有火，然后呢？拿进去了，然后嘞？然后嘞？你讲完了吗？要说，我说完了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。好。